续来看，国内有诈骗集团甲中国骇客合作，入去大间电商平台资料库内底，摕民众的信用卡资料、头路卡买物件，再搁摕去转卖做现金，拢总赚上千万的侥幸钱。亲像成品扑克来中油这个单位的会员资料，拢漏泄出去，已经有900人受害。满满的家政礼盒，对哪山共款，可完楼梯间900盒的商品，不法集团购买无开1仙钱。家己上头前都是31岁姓陈主嫌造成头路集团，涉嫌联手中国籍骇客，渗透各大电商数据库，偷摕会员信用卡等购资，绑定电子支付买物件，像成品、伯克莱莱尔富、家乐福、环球购物中心、甲中油等等，客户的购资拢互偷摕。目前总共在国内查获的15名，包括诚信主嫌在内的犯嫌，有跟大陆籍的骇客在做合作，4成到6成的利润来分配。主嫌一边为电商偷摕购资，买关键的商品转卖获利，敢若国内都900人受害；一边架设钓鱼网站，数字包括美国、日本、加拿大等国数万笔民众购资套路，集团不法所得估计就1000万。我觉得他们就是用这一套流程去经营，然后我们去消费嘛。可是我觉得他这一套流程就是有问题的，他资料都外泄，或者说他的卡都被盗刷，可是却没有规范到这个，我觉得很奇怪。不少受害电商渐渐都一直传出购资外泄，除了摕来头路，也有会员不满，捌变做诈骗集团行骗工具。有专家就点出，这寡电商治安防护需要更加注意。电商来讲，他们的毛利其实都非常低，所以以治安的这个费用来讲，他们其实相对来说，其实某种程度上，他们可能尽量就是找一些 SOP 比较简单的那个方案来先应急。这摆唔拿民间企业防入侵，连个人企业也沦陷，治安保护无升级，用户实在歹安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